经常骑摩托车、电动车的，你一定要看看这个好东西。它1米能拉到3米，自带加厚双挂钩4条弹力绳的设计，捆绑非常牢固。骑摩托怎么把一堆货物扛回家呢？推荐你们这一个挂绳，便携式小挂钩，安装简单，携带方便，单车、电单车都可以用哦，非常的牢固，稳。头盔也可以用这一个挂绳绑在后座哦，效果展示。走喽，接我闺蜜溜车去。这一个超好用的挂绳，推荐你们一定要入哦。骑摩托车出门，东西总绑不牢，怕掉怕晃。试试这款高弹力摩托车绑带，加粗橡胶芯，弹力足还耐拉扯，风雨日晒都不容易老化。两头加粗挂钩，挂得稳不脱落。头盔、背包、雨衣，杂物一拉就固定，骑行不晃动，急刹车也不掉，短途长途都能用，性价比高还耐用，有车一族必备，直接拍就对了。摩托车上一定要备上2根绑带，出门带东西真的很方便。它采用高弹力尼龙材质，不管绑刹都能勒得稳稳的，跑起来也不怕掉落。4股分叉的设计能从多个角度固定物品，像头盔这种怕晃的也能固定的结结实实。不管平时拿东西或出门摩旅，备上2根都非常实用，一长一短搭配刚刚好。需要的看看左下角。这样的绑带从我手上卖出去几千单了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它好用嘛。无论是绑快递、绑头盔、还是绑个大件，通通都没得问题啦。快递太多了，骑踏板也有放不下的时候，随车备一根弹力绑带，只需勾住2侧货架，打个交叉就可以。90厘米绑大件，60厘米绑小件和头盔，建议大家长短各备1根，实用划算。经常骑摩托车、电动车的，你一定要看看这个好东西。它1米能拉到3米，自带加厚双挂钩4条弹力绳的设计，捆绑非常牢固，出门带个东西就方便多了。摩托车上一定放2根这种弹力绑带，用的时候太方便了。它采用4股分叉的结构，比普通绑带固定物品更牢靠。不管是绑头盔还是快递行李，都能勒得非常结实。挂钩是塑包钢的，结实又耐用，还不怕划伤车漆。绑带是高弹乳胶丝的，弹力大更耐用。再搭配上移动卡扣，无论大件小件都能牢牢固定，收纳起来小巧一个，带着也不占空间。车上放2根，关键时刻很实用。需要的视频左下角直接拍。骑摩托的我都建议你们备上这个带弹力的绑带，用起来实在是太方便了。平常拿个大件的快递，用它这样一绑，结结实实的。采用分叉的结构，可以更好的锁住我们的物品，而且像头盔啥的也能用它绑。挂钩的里面都是钢结构，外面用的塑料防止划伤车漆，用的加粗乳胶丝，结实又耐用，一长一短搭配使用，而且收纳起来也不占地方，平常就把它塞到车坐垫或者腰包里，用起来方便也实用。链接给大家放在左下角了，有需要的就去下单吧，拜拜。还在为骑车时快递没地方放，头盔没处放烦恼吗？一根带子直接锁住你的一切，一拉一勾超简单，什么车型都适用。60厘米、90厘米2种规格，可调节高弹力绑带，内置乳胶丝内芯，2倍延长拉伸，狂甩不掉，结实耐用。摩托车、电动车、自行车都可以用，拉车救急一绳解决，随时潇洒出门。链接放在左下角，带上2条吧。今天给摩友们推荐一款弹力绑带，平时拿个快递、固定个大件，或者给挡泥板戴个头盔啥的都用得到。里面是金属挂钩，不会断。咱们2边绑上以后，4个角再这样整理一下就行。现在长短可选，东西已经放到下方小黄车。骑摩托车的都来看看这个多功能绑带，不仅可以绑头盔，随身行李也能绑，而且特别的稳固，怎么晃都不会掉。用的是高韧乳胶丝，回弹有力还耐磨，升级防脱落设计，不脱钩更安全。有了它，骑车载物都特别安心。这边一勾，那边一挂，4脚分开，稳稳当当。谁说摩托车带东西就不方便了？上下班取个快递，周末露个营，长的绑箱子，短的绑头盔，塑料挂钩不伤车壳，快去备上2条吧。经常骑摩托车、电动车的，你一定要看看这个好东西。它1米能拉到3米，自带加厚双挂钩4条弹力绳的设计，捆绑非常牢固，出门带个东西就方便多了。骑这种大踏板要搬个快递，确实很不方便。随车备一条这样的弹力绑带，勾住2侧货架，然后再给它打个交叉，这样会更加牢固。颠簸路况也能稳得一匹，不用担心会掉。强韧乳胶丝1.5倍拉伸，回弹有力。